Alan Studio， 今天呢，我们四个人要来玩南瓜生存。嗨，好，那我们今天有红，然后拉杰威尔，还有葡萄。嗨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要完成什么挑战？啊，挑战我会放在右边啊。我来一个呀。好啊，好啊。好了，一个简单的就好了吗？好。哎，这个大概有多少小屋啊？好，我来看，想好了。那还有什么？我们今天不能只完成一个吧，这样有点废。第二个，做一个南瓜的藏身地。啊。可以。啊，差一级。我的葡萄。好。需要土地板吗？需要。哎，上面有一个箱子。有打石头。有床，有树苗。哇。好，我第一块。哦，有可以。哎，刚刚那个中间那一块上面有箱子。等一下过了。真的、啊？这个挖下去有什么？是杜鱼哎、欸。哪个？我看到，等一下我看到那个有一个树上面有箱。那杜鱼哎、欸。有杜宇是个朋友哎、欸，杜宇，我去打他，我现在就靠狗族了，我挖到矿坑了啦，靠狗族去吧，狗狗去吧，狗狗去，好多、哦，狗狗加油，又玩上了，他又吃上了。这个太快了抱骨头，直接摔下来。这箱子是什么问题？啊！你听听看，我说这个三个我都不知道我自己在干嘛。哼，哇！太可以了！哇！难度和平。哇，各位！来来来，拉杰伟过来。好，来，给你一个，我大富豪、欸。我手上有钻石。我在树上找到的。来来来，好、哦，给你一颗。哎、欸，被吹走了。好，等一下。哇，钻石！还过来，给你一个。你很乖，你很乖。来，葡萄。给你一个，你很乖。吸了，然后呢，各位，然后呢，我还有24个，我现在要去烧。哇！暴发户了，有没有？算啊！当然不是啊，是蓝色的矿石、啊。去看熔炉里了。太夸张了，蓝色的矿石是青石吧？去看熔炉啦！我很死钓鱼哦！给你一个。好，用做的不就好了？哎、欸，拉起来了。
给你一个，就那个啊，三个砖块就好了。嗨，啊，你看不到，你看不到，你们看不到，你们看不到。对啊，我知道啊，可是我需要石稿。我要石稿，你有石稿？刚刚可以吊起来，你知道吗？刚刚有石头。哎，你要石稿啊？不能。嘿。我来吊他，他们讲。没有，我讲这句话同时我就被挡住了。你讲完啦，杰威尔，等一下就会给你啊。我真的我不会打那个，我很多指令的东西我不会。真的啊、哦？对啊。我以前超爱玩指令方块。哦，指令方块我超强。我以前会跟栏杆比赛指令方块，看哪一个可以让别人受伤最多。那好。对啊。像什么就一直把一出生就会把铁簪放在你头上啊！或者就一直把你 DOP 啊！一直 DOP 你啊！就是把权限一直拉掉啊！好。太很好玩，以前各位观众，就我们之前玩那个大地的苏醒和大地的复苏，大地复苏是这样吗？有一款游戏啊 ，Terraria 什么东西的 ，Restore 啦 ，Terraria Restore， 在右上角、哦。玩了多久了？其实我不知道，很久。为什么要给我指令方块？某些好玩的啦啊！不可以，我们在玩生存的，天哪！我完全不知道啊！我要毁掉地图哎、欸，作弊中。好吧，那今天的示范就差不多到这边啦。我们今天完成了三个任务。好开心哦！等一下，我正在挖钥匙哎、欸。你要干嘛？我传送门。好吧，喜欢的话就在下面点个喜欢，不喜欢就改一下你的喜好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哦。我不知道这系列会不会有下一集哦，要看我心情。会了。那我们下集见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没有人要，拜拜，各位拜拜，先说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